这是金逸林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德国亚琛，2006年8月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一，第36首诗《塞下曲其一》，作者王昌龄。蝉鸣空桑林，八月萧关道，出塞复入塞，处处黄芦草。从来幽宾客，皆向沙场老。莫学游侠儿，今夸子留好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